我在人群中寻了你28年，今后的38、48，直至我们老去，我都要在你的身边呵护你，带你去尝遍全世界最好吃的香芋味。嫁给我。Get ready for it. 你答错了就要惩罚。好，那你过来，他们那边跟我们先不一样。我觉得来一个，来一个。你不是做那些的。有的。我最爱的老婆，老婆一手掌握经济大权，按照老婆的心情好坏，忌日生效，请领导看我的实际表现吧，谢谢领导。105 is the number that comes to my head when I think of all the years I wanna be with you. Wake up every morning with you in my bed. That's precisely what I plan to do. And you know one of these days when I get my money right, buy you everything and show you all the finer things in life. We'll forever be.我的爱人，从今天起，我只爱你4天：春天、夏天、秋天和冬天。那么，我从今天起，我爱你每一天。好，非常感谢没有抢到花的朋友先入贵宾席，谢谢你们，来。新婚。
开心，结婚一定要幸福，我相信你们肯定会很幸福的。新婚快乐，祝你们永远幸福，白头偕老。祝丽萨姐姐和 Jimmy 幸福生活，早生贵子。Elisa 和 Jimmy， 我希望你们一定要幸福，然后希望你们早生贵子，生个大胖小孩。好，姐姐姐夫，希望你们以后每天开开心心，甜甜蜜蜜。欢迎 Elisa， 想不到今天这么快就到了，看你们一路走来，大家都非常的感动，我祝你们一直一直的这么幸福下去。十年修得同船渡，百年修得共枕眠，于茫茫人海中找到对方，分明是千年前的一段缘。祝你们幸福美满，共偕连理，白头到老。在此祝贺老婆和 Lisa 用爱就是说缠绵对方嘛，同甘共济，白头偕老，谢谢。在这里祝老婆和 Lisa 新婚快乐，永结同心，激情永在，谢谢。春宵一刻值千金，花有清香月有阴，在这里祝吴信格和 Lisa 新婚快乐，百年好合。Hello， 相识八年，从朋友我看到你和 Lisa 从相识到相知相爱，然后到今天的终成眷属，我祝你们以后风雨同舟，永结同心，白头到老，早生贵子。祝吴庆阁和 Elisa 新婚快乐，百年好合，甜甜蜜蜜。